我不干什么呀，我要去这间病房啊。你上这个病房干什么？照看病人啊。照看哪个病人啊？周鑫啊，他是白马煤矿的党委书记。这么说，他换房间了？对不起，请问一下，你是他什么人？周鑫是他的爱人。他的爱人？他根本没有爱人，他至今根本没有结婚呢。啊，是吗？你是干什么的？我是当地派出所的，正在协助市局调查。外面怎么了？哦，这位女士来找她的对象。不行，没有市局的批准，任何人不许入内。等等，您是这儿的负责人吗？是啊，怎么？这是我的工作证，我是市组织部的。您能跟我过去一下吗？请问有什么事吗？我是想问你，你们今天怎么突然一下来那么多警察呀？根据上级命令，我们对周鑫要实行刑事拘留。你说什么？你们要拘留周鑫？对，因为他现在没有完全脱离危险期，出于人道主义的考虑，我们可以让他继续住院治疗。对他的病房，我们实行严密监控，情况就是这样。你们为什么呀？为什么要拘留周鑫？你们没弄错吧？他可是舍己为人的英雄。对，这一点我们也知道，但命令就是命令，我们必须执行，请你理解。太过分了，那我能进去照顾周鑫吗？绝对不行。可是他今天还要做病理检查呀。请你放心，这一点我们都安排好了。我在执行命令，不多说了，再见。等等，把我工作证给我。周鑫。好了好了，走吧。走吧，走。周鑫，周鑫，回去吧。周鑫。来，这个。乔岩同志，像这样请你过来，我们也感到非常的冒昧，希望你能原谅。首先介绍一下，这位呢是这次事故调查组的成员，姓文，文司长。你好，小乔同志。你好，文司长是吧？我想你们可能要调查的是白马大桥的事故吧。不过首先声明啊，关于这个事故，我真的是什么都不知道。乔岩同志，我们这次谈话是保密的，所以呢，这间办公室的门暂时得关上，没有问题吧？太没有问题了。问吧。乔岩同志，请你先看一下这个东西，然后我们再问你几个相关的问题，好吗？不过我也想问一个问题，我想知道你们是在调查一个事故呢，还是在采访一个花边新闻，或者说是一个绯闻？什么意思？
云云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是不是周鑫的伤势有什么变化？还伤势呢？妈，你知道吗？医院里突然聚了很多的警察，他们把周鑫给刑事拘留了。什么？拘留周鑫？为什么要拘留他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？他们也太过分了。人还没有脱离危险，他们这样做，还管不管人家的死活了？圆圆，别着急啊，赶快问问你爸爸。对，赶紧找我爸，我赶紧给我爸打电话。哎，妈，我爸在哪儿？在办公室吧？我刚才还在找他呢，可他手机关机了，刚才还开着呢。你说这种事情，我又不好给侯秘书打电话。妈，不行，不能找侯磊。这种时候不能轻信任何人。哎呀，可你说他现在在哪儿呢？哎呀，真要命，怎么一下子全都乱套了？妈，您的感觉是有道理的。我觉得这几件事情肯定都有联系，一定是冲着爸爸来的。是吗？哎呀，你说我总担心的，怎么事情一下子说来就来了呢？妈，你也别担心了，急有什么用呢？我再想想办法吧。小乔啊，也许你误会了，我们根本不询问你的私人交往，而只是在请求你协助我们的工作。我们现在都是平等的，所以请你不要有什么对立情绪，好吗？你要让我怎么协助你？啊？要我承认和某某某有不正当的关系就是协助你吗？不需要，只想请你来确认一下，你看照片上这位女子能够肯定就是你吗？是我。那个男的呢？新加坡华界投资商会的董事长欧阳煌。准备来白马煤矿投资的外商是不是他？你都知道了还问呢？他打算过来投资是什么时候的事情？去年11月吧。也就是说是将近1年以前的事情了。还差1个月呢。好吧，接下来的问题呢，就不牵涉你们之间的事情了。陈岩同志，请你实事求是地回答我们，你父亲知不知道你和这名外商之间的事情？文司长不是已经说了吗？不再牵涉这件事情了。我并不是说你和这个外商之间的事情，而是问你父亲知道这件事情吗？你们这是干嘛呀？千岩同志，请你直接回答我的问题。他是后来知道的。多久以后知道的？很快吧，大概是第2天。他怎么知道的？对不起，我不想回答这个问题，因为有的人的行为让我想起来恶心，我不想提他。那好吧，那请你直接告诉我们，你父亲见过这些照片吗？你们这些照片是从哪儿来的呀？对不起啊，这个问题我们不能回答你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你父亲见过这些照片吗？难道你们这些照片不是从我爸那儿拿来的？这么说，你父亲那里也有一套相同的照片？难道说别人还保留了一套这样的照片？不知道是谁了，居然会这样。小乔同志啊，最后问你一个问题，可以吗？有什么不可以的？反正我已经是光着脑袋淋雨，浑身湿透了。你爸爸知道你跟这位外商的事情之后，他持什么态度啊？他能持什么态度呀？这是我自己的事情。他反对过吗？还是同意你继续跟那位外商接触啊？
他不同意。也就是说，他坚决反对。首先，我要声明一下啊，我跟这个欧阳黄先生是什么事儿都没有，即便是真的有什么，在我们家里也是人人平等，啊，我父母肯定是会非常尊重我的选择的。何况我明显的觉得，我爸是不会接受欧阳黄的。小肖同志啊，非常感谢你的配合呀。弄清楚这些问题呢，只是希望对市级领导有个准确的评价。你父亲是个很不错的干部，越是这样，我们越要对他负责。当然，现在还是调查阶段。今天找你了解的内容，希望你暂时还不要跟他讲，能够做到吗？尽量吧。尽量不行，这是一条纪律，你必须遵守。不要忘了，你自己也是一名国家干部嘛。小乔啊，别赌这个气，这样对你对你父亲都不好。组织上培养一个干部不容易啊，尤其是高级干部，所以你要相信，我们会非常注意保护乔梁同志的。我可以走了吗？乔云同志啊，这个呢是这次的谈话记录，你看一下，其中记错的地方，或者你认为不合适的地方，都可以改，然后签个名就可以了。另外，你要去什么地方，我们可以派车送你。曾师傅，今天没出车呀？啊，这两天领导开会啊，没怎么出去啊。哎，我说伙计，哎，你这干嘛呢？大包小裹的，给谁搬家呀？搬什么家呀？就是我。